想要转型转行却无从下手，就让我带你了解未来的科技趋势吧。比起10年前，现在的网络已经非常的普及化，无论是付款、购物、学习、工作、创作、娱乐，都已经离不开网络。随着新冠病毒的出现，更是让人们越发依赖网络所带给我们的便利。也因这病毒的出现以及网络的崛起，使得许多实体店面的商家、餐厅、酒店等都关门大吉。但这些都只是开始而已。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就连学校也会陆续的倒闭，这点待会我会和大家解释。在现今的时代当中，无论你想做什么，几乎都已经离不开网络。一旦你离开网络，那你只好被淘汰而已。我们都知道 5G 将会普及化，可能会在2022或2023年左右普及。据说 5G 的理想网速是4G 的100倍，而这种惊人的网速呢，将会产生更多的新习惯、新科技、新技术。比如大部分的电脑和手机里面的数据与资料都会储存在云端中，而不是储存在手机或者电脑里面当中。5G 的出现不只是提升了电脑和手机的技术，在未来的几年中也会陆续出现医院线上的手术服务，以及汽车或者是电动车的自动驾驶技术。到时世界各地的民众如果想找某一位名医治病的话，无需飞到那个名医的国家，只要在指定的地点接受治疗，甚至可以接受远程的手术。更惊人的是，以后一个人驾长途车都可以在车上睡觉。当然，这些能够自动驾驶的车子刚推出的时候一定是非常昂贵的，我们这些平民百姓啊，可能要等多几年降价了才可以买吧。当然 5G 的世界不只是这些而已，到时候还会出现极度真实的虚拟世界，在那个时候，即使你在家里都可以透过网络环游世界，因为它的画面可以真实到你可能都忘记了自己正处于虚拟世界当中呢。虽然人工智能现在已经有了很久，但还不够成熟。可是当以后的网速越来越快速，数据资料也越来越多，硬体设备也越来越先进时，人工智能就会强大到如电影一般。到时人们很多事情，无论是大事小事，都会寻找人工智能来帮忙。人工智能将会取代大部分的老师、厨师、医生、律师、金融分析师等专业人士，除非你在这些领域当中非常的卓越、非常的不一样，有很不一样的想法，有很不一样的做法，甚至还可以研发出新的理论和新的技术来。不然被人工智能取代肯定是迟早的事。当然这些事情都不会瞬间发生，可能需要5年或者是10年才会逐渐普及化。我们现在所能做的不只是要学习更多的知识而已，而是要透过各种各样的知识来提升我们的创意和批判思维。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找出自己的定位和特色，这样人工智能才不会取代我们。因为人工智能只能取代那些比较平庸的人而已，至于那些比较富有创造力、创意、创新、革新、研发的人是不会被人工智能取代的。刚刚我有提到，在不久的将来，学校将会陆续倒闭，因为网络上的资讯已经远远超越学校的资讯，而且网络上的资讯只会有增无减。再来就是人工智能只会越来越聪明，老师所知道的人工智能都知道，但人工智能所知道的老师却不一定知道。在这种的情况之下，老师被取代也是必然的事。除非老师自己很上进，不断的进修，然后很创意的去讲课，或者是他们结合了其他领域的知识与技巧，比如心理辅导啊，可能有一些老师可以用一些心理学的技巧来帮助学生更有效率的来学习，并且提升自己的判断力与创造力。当然不只是心理辅导，老师可能也可以结合其他的专业知识来辅助他来讲课。只要这个老师很有创意、很有特色，那么人工智能仍然是无法取代。人工智能所会取代的是那些只会单一知识或者是单一技术的人而已。虽然人工智能非常的强大，但它并不是全能的。人类的情感、幽默、创意、沟通以及天马行空的思维，是人工智能所远远不能及的。当然不只是老师要提升这些方面，就连其他行业的人也要加强这些方面。如果你只是个平庸的推销员，只是普通的介绍保险和房地产，
有谁会要和你买呢？因为客户能够自己上网联络客服或者是人工智能，除非你很有口才创业，否则不会有更多的客户来找你的。每一样新科技刚推出的时候，不但技术不成熟，而且非常昂贵。但随着时间的推移以及技术上的进步与存货的增加，都会让科技变得越来越便宜。比如蓝牙耳机刚推出的时候，可能是需要100多块美金，但现在可能几块美金就已经买得到了。所以我们要时常提醒自己，不要一看到新款的科技产品就心急的去买。一来技术不成熟，二来非常昂贵，特别是那些宣称拥有黑科技的手机，更是不值得去购买。今年刚推出的时候可能是1000多块美金，但到了明年的时候可能就1000块美金左右，又是再过多1年，可能就只剩下800-900块美金而已。手机科技和机械这类的东西是会不断的贬值的，所以科技产品还是买比较中等的就可以了，因为这样比较具有性价比，即使贬值了也不会贬值太多。除了手机，还有其他宣称拥有黑科技或革新技术的电子产品，也不需要太快买的。等它的技术更成熟了，存货更多了，价钱更低了，才购买也不迟。当然，早买早享受，迟买享折扣，就看看你要哪一种生活吧。当机器越来越便宜时，就会有很多商家购买机器来生产自己的产品，因为无论是在制造成本或是产品的细节上，机器都会完胜人手。那些打着传统手工旗号的商家肯定会完全被淘汰，因为手工都没有机器做的那么精致。要知道，以后的机器不只是越来越便宜，也会越来越厉害，越来越灵活，越来越聪明。加上 3D 打印机的进步与普及上，人类自以为傲的精致手工，在科技面前根本就是不堪一击。依靠手工的人不想被 3D 打印机取代的话，那么就要从手工转去设计，和 3D 打印机一起合作，一起共赢。虽然以后的机器将会取代大部分的人力，但设计师的需求却将会越来越高，除非你没有创意咯。在不久的将来，所有的东西都可以连接在网络上，包括手表、眼镜、腰带、鞋子、传单、杯子、家具、房子、汽车、公路等几乎所有物品。到时候，人们的一切，无论是对话、行程、健康、心情等资讯，都会记录在云端上。也因着这些大数据的出现，人工智能会非常了解我们每一个人，甚至还比我们自己更了解我们的需要。在未来的日子中，人工智能或是人工助理，仿佛就是我们的另一半。随着科技的进步与发展，我相信许多人将会越来越两极化，懒惰的人将会变得更愚笨，上进的人将会变得更聪明。因为许多人会因为过度依赖科技而变得更懒惰、更平庸、更愚笨，因为他们懒得思考，懒得行动。如果遇到不懂的事情，只要问一问人工助理，就马上有答案了。如果有想买的东西或者有想去的地方，只要在家里有网络，基本上都可以完成。但另一种比较上进的人，则是会懂得善用科技。他们遇到不懂的事情，不只是会透过人工助理去找答案，也会透过人工助理去找出原因。他们不只是会在网络中消费，也会在网络中创作与赚钱。所以我们现在就要检讨自己平时的生活态度，扪心自问，目前我们是依赖科技还是善用科技？我们是用手机娱乐多，还是用手机学习比较多？是用网络找答案，还是用网络找原因呢？如果我们有颗积极上进的心态，无论人工智能多么强大，都是无法取代我们的，这是我们需要检讨的。其实科技就像一把双刃的剑，就看看我们是如何使用而已。最后我读一段圣经给大家听，箴言6章6至11节。懒惰人啊，去看看蚂蚁，观察它的生活，就会有智慧。蚂蚁没有元帅，没有官长，也没有君王，却在夏季储备粮食，在收割时积聚食物。懒惰的人啊，你要躺到何时？要睡到何时才起床？再睡一会，再打个盹，抱着手躺一会。贫穷要像盗贼一样攻击你，缺乏要像武士一样扑向你。如果觉得我分享不错的话，记得按赞、留言、分享。如果想要了解更多趋势、不同的知识以及圣经的一些教导，都记得要订阅我哦。下期再见。